现在是晚上10点41分，已经准备睡觉了。客户小区突然停水，控制柜失效无反应，整理工具去加急处理一下。10来分钟到达现场，这个点都是洗澡睡觉的，结果却没水，我被拉着加班，也是没有办法。3台高区水泵，手动、自动都没反应。现在开始检查控制箱。面板没有任何指示灯点亮，变频器显示正常。这种情况，先检查供电相电压与线电压，火之间390，火零之间226，供电正常。面板控制开关无任何反应。切断电源，万用表测量保险丝上下端通断是否正常。检查热继电器，发现长闭点没接线，长开点去了指示灯，看来和它也没关系。继续检查面板，手动、自动转换开关，触点都是正常的，有条线一碰就掉了，给它重新接上。这种面板无任何电源迹象的故障，检查了供电、保险、面板转换总开关，还没找到原因的也是少见。另外就没什么能造成这种情况，还有就是缺水保护，不过那种情况应该有指示才对，手动也应该是能控制的。现在测的控制电压火线根本没电进面板，就只能顺着端子上的线跑，往回顺藤摸瓜了。经过了3个热保护，又进了2个继电器触点，还绕进了变频器自带的多功能继电器。现在终于找到断点了，这里接了2条突兀的2星线，看这个走向是浮球开关没错，这明显是把浮球串进了控制总电源上。现在浮球失效了，就成了无任何显示现象。太晚了也没带开关，就直接短接应急吧。等有空了再跑一趟，进行更换。处理完成，面板电源指示灯亮起，手动、自动控制也都正常。接下来把拆的东西都恢复好。打到自动模式，运行水泵，变频器频率现在已经启动了啊！现在这个棒已经启动了，这个棒。到这里外出维修就算完成了。修电机大家都看腻了，以后会多更新外出电路维修视频。喜欢的点赞关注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